右手撑起身体，双脚还不断抖动，用尽全身力气，奋力向后翻。可以，没关系。八分。成功的这一瞬间，复健老师给予掌声。看到宝贝儿子再向前一大步，爸妈更是难掩激动。对未来是一个指标性的动作，在一路上这样看他这样子走过来，我们当然是悲喜交加啦。这位生命斗士秦良峰，2018年汉光演习跳伞训练时，因为伞具没有完全开启，从1300尺的高空坠落地面，奇迹生还，但脊髓损伤。4年多来，不断克服万难，承受大多数人难以跨越的复健治疗。他有些比较大一点的动作的话，对他来讲就真的是比较是个挑战。我们的终极目标当然是希望说他可以回到，他可以做到自理这样子。假设是颈椎受伤的话，它影响的范围可能就比较大，那可能它的运动功能就会比较差。一般如果是脊髓的一个损伤的话，它还是有一个神经修复恢复的一个黄金期，那多半是在前面一两年，4年之后还能够再训练到翻身，的确是非常的少见，这样很值得鼓励。秦良峰的努力让他的人生有了翻转机会，也让脊髓损伤的病友看到一线希望。华视新闻林婉徐静怡高雄报道。嗨，我是庄宇杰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